标德快不惜长途跋涉几万毫米，推着他心爱的拖拉机轮胎来到白沙瓦的修理店，期望能得到奇迹般的恢复。然而这里的巴铁师傅看到后，当场愣住10秒。这轮胎哪里是爆胎，而是爆炸，宛如鸿沟般的裂缝，地球的命都没他长。这完全是考验自己的技术与胆量。就算是这样，巴铁师傅还是信誓旦旦地说还能恢复到原样。这不仅是他的技艺展现，更是他内心那份不屈不挠的倔强。首先利用刮刀沿着破裂的边缘进行切割，从而露出内部的纺织层，同时可以把边缘修复得更加平滑，这样后期在修补时更容易用胶水粘住。在完成第一步的切除后，接着再次用刮刀开始剔除边缘位置多余的橡胶，从而使边缘形成一个坡口，这样后期在缝合时就会稳如老狗，再也送不走车主。接下来还需再次使用低速打磨机打磨坡口，让坡口位置变得更加粗糙，这样粘贴的补片才能更加牢固地附着在上面。当然，仅光打磨外部还不行，内部同样进行打磨，只有这样才能确保修复后的部位经久耐用。打磨完成后，轮胎裂开的口子太大，导致轮胎变得软趴趴，所以一名师傅拉住裂口，另一名师傅则把棍子放进去进行支撑。就是这样，裂口还是无法拼接上。无奈，师傅只能将轮胎重新竖起来，然后滚到另一轮胎旁。然而，想要修复这么大的裂缝，直接用胶水粘时肯定粘不住的，所以只能使用尼龙线进行缝合。好在师傅之前干过3年的裁缝，所以他的手艺才会这么强，熟练地使用大头针，一针一线地开始缝合。他的手法稳健，几乎已经形成了肌肉记忆，比标德快单身30年的手速还快。随着尼龙线的穿梭，裂缝逐渐被紧密地缝合在一起，犹如长龙一般蜿蜒趴卧在轮胎表面。师傅的技艺在这一刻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当然，光用绳子缝上后期还是会漏气，所以师傅在报废的内胎上切割下来一块，然后在中间画出一条横线，师傅就可以沿着横线将内胎分割成2半。切割下来的内胎就是轮胎修补的补片，紧接着就可以把补片放进轮胎内进行对比，能否把所有的缝隙能盖住。确认没问题后，再次使用刮刀对补片进行修整，剔除多余的部分，随后再次放进轮胎内检查裁剪的情况，补片的大小和形状都恰到好处，完美的填补了轮胎的破损处。真是应了那句话，没有干过裁缝的厨子不是好的维修工。当师傅在内侧涂抹一层黑色的补胎胶后，他并没有急于将补片贴合上去，而是拿起打磨机对补片表面进行了细致的打磨。通过打磨，补片贴面变得更加粗糙，从而增加了与补胎胶的接触面积和摩擦力，使得补片能够更牢固地粘贴在轮胎内部。同时，打磨好的贴面也好涂抹一层补胎胶。所谓的补胎胶，就是它们通过生胶片和其他化学物质混合制成的。由于成本便宜，所以跟不要钱似的涂抹的满一层。当然，缝合的缝隙也要涂抹上。当补胎胶干燥后，师傅就可以开始给裂缝粘贴裁剪好的橡胶片了。这些橡胶片是根据裂缝的大小和形状精心裁剪的，确保能够完美的贴合在裂缝上，这个内外侧都要粘贴。当内外层都用橡胶片粘贴一层后，接着就可以把裁剪好的补片放进轮胎内。在粘贴补片的过程中，师傅会确保补片完全覆盖住裂缝，并且与轮胎内部的其他部分保持平整，避免出现任何凹凸不平的情况。只有每一处都完美盖住后，才能进行后续的硫化操作。随后，师傅就可以把几万克的轮胎推到房间内，而房间内等待许久的师傅就会将其接住，在2人的合力下把轮胎放进硫化机上。接下来还需要用沙袋和木块压住轮胎，确保轮胎在硫化过程中保持稳定，不发生移动或变形。
在固定好后，就可以点燃煤气灶，把灶头放进硫化机内，在高温的作用下，橡胶片会逐渐软化，与轮胎表面紧密贴合在一起。这个过程需要持续加热2个5小时，才能完成硫化工序。当硫化完成后，就可以把轮胎从硫化机上取下来。原以为用内胎粘贴的补片会和轮胎形成一个整体，没想到只是起到一个固定作用，所以只用1层橡胶片就完成了轮胎的修补。虽然只是简单的1层，但是仍然看不出这个轮胎原先的裂缝那么大那么长，甚至现在不仔细看都看不出是修复过的，并且现在看上去还挺结实的。2名师傅也是忍不住的给自己竖起大拇指，相信只要不损坏它就不会坏，就算再用20年也没问题。